好，延续之前我们已经就是把它跟我的模型做一绑定哦，然后我们使用的绑定方式就是在 Deform 这里的 Option 1， 我执行了这里的工具之后啊，那它预设的玛雅的绑定，那就是我们常见的一些问题，就是例如在转弯就是弯曲的这个地方，主要弯曲的几个地方是处理不好，然后还有手的地方，这是预设的嘛？好，那这里腋下的地方，好，那现在就是说预设的不足以把这权重值做好的话，那我们就是以前我们的方法就是去刷权重啊，或者是去设定每个控制点的权重分配值。那如果说以这套系统来讲，它就有协助你这个做调整权重的工具。那所以你就往下看这个 Deform， 我们可以来知道一下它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做这个权重的修正。回到这个原始的位置，然后它使用的是创建 cage 的话，它就会产生一个像方形的很 low poly 的模型，然后去绑到我的骨架上，然后我把这个模型low poly 的模型稍微对一下我的原始模型之后，再把附到这个 low poly 模型的权重 copy 到我的原始模型，它的理念大概是这样子的。好，那所以说我们就先创建一个这个 low poly 的模型。它会依据我们这个控制器啊、骨架的位置，然后去帮我们做这个 low poly 的模型的设定。好，它还在跑哈，等一下。好，创建完了之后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有几个新生成的东西哦。好，这个是我们原始模型。好，我如果把它关闭的话，然后我这边有个面板，我们可以把它呼叫出来，然后基本就是说你可以透过这个面板去选择这些控制器啊。好，那现在我们可以就是请它就是把这个控制器都做一个隐藏。好，这样的话我们就是以后要叫出来的时候再按一下这个 Controls， 就是控制器就可以显示。这样的话方便我们来观察这个新长出来的东西。新长出来的东西有这个 cage， 现在它是属于 reference 的状态，它是启动 reference 的状态，这参考的状态，所以你没有办法选到这个 low poly 的模型，就是 cage。好，那另外它还产生了这个绿色线以及红色的线。那绿色线现在是可以看到，就这个绿色的方形线。那它这边也是可以编辑的，属于开放的编辑的状态。好，另外它有个红色线现在是关闭的，所以我们把它打开，你就可以看到红色线。好，那现在它只开放绿色线的话，是因为我们可以先使用绿色线来把大致上的这个模型的范围，就是先拉好，就是它绑的范围先大致调整，因为这个红色线是跟随着这个绿色线去做变化的，它会跟嘛，所以说我们只要先大块的把这个绿色线的形状先拉好，再来处理红色线，做比较细节的设定。那所以现在我们就开始来拉，那当然就是可能要对一下我的这个原始模型的位置哈。好，那这个是腰的地方就好，大致上就是看一下的。好，然后
好，那所以如果那头部我们给它稍微放大一点。然后大致上可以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因为我只调整半边嘛，就是左边。好，那所以我现在就把我的左边就是 copy 到右边。好，那就是从这边只是我是调左边，所以 left to right。好，那它左边就会跟它一起做镜像。好，那它现在是这个东西现在绑在这个 low poly 的模型上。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控制器。那你就发现这个 low poly 的模型会跟着一起做绑定。那可是这个高精的模型看起来并没有修正。好，那所以现在我们就必须要把这个 low poly 的模型copy 给这个高，就是我的原始模型，它的权重丢给它，因为你还没有 copy， 所以它就没有怎么做修饰啊。然后那我们来 copy 的话，它启动就是这个 copy weights。好，那现在我就去选，你要先选，它这边告诉你选择 object deform， 就是选我的原始模型。我就是告诉它权重要 copy 到我的原始模型，然后去 copy weights。好，那我们再来看。好，那这边的话就是就会变，目前是变成这样子。好，那如果我关闭掉这个，你就会发现，好像也没有好多少哈。好，那所以我们可以再进一步的修饰更多的细节，就是要用到红色线去把这个 cage 再拉得更精准一点。好，那这边的话就接下来的工具就是 adjust 这边这个步骤。好，那你可以看一下它帮你处理什么哈。这里的话，基本就是说，你只要按这个按键，它就会执行。这是 before 就目前状态 ，after 就是它就会帮你执行这个状态，它就会把红色线靠近这个绿色线的主要的运动区块，然后让这个地方就是处理的更精准一些，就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把这个红线也显示出来，然后按这个，你看它就会帮你把它调整它的位置。当然你是可以自己手动再做调整的不过它就是自动帮你做处理。好，那这样子之后啊，它就又讲了说它还可以创建这个 locator。好，好，那这个 locate 的话，就是说帮你定义一个这个胯下的位置好，然后我就先 after place the locator click on the adjust area button。好，所以我就创建。那这里它就给我产生这个 locator 在这。产生两个 locator， 一个就是定义我胯的，就是这个胯，就是这下方这个位置它帮我定义在这里，然后它就会以这里为基准帮我算。这个地方的话，应该是这个 hip 的位置就是这个地方的位置。那我们就把它也是就把它稍微调一下就说如果位置不对的话，你就把它稍微调一下如果没有什么，然后如果说我调完了之后，就是稍微一点位置上做了更正之后，你就再去按这个键。Before after， 好，所以这里就是一个 locator 是定义这个地方的线。所以说我们看一下另外一个是定义这个胯的地方它就会帮我们调成这样子的一个 cage 的
形状就帮我们调成这样。所以说你要去对到你模型的位置。那我看差不多了就好，那我就说可能也许到这吧。好，定在这，把它拉高一点。好，差不多这里吧。好，然后调完这个位置 locator 的位置之后，我们就记得去做这个adjust 这个 area。好，然后完毕之后我们就再接着这个去创建，对，这样子。好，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有修正成这样子在这里我们把 cage 显示出来，你看它就帮我做了这样子一个修饰。好，我如果自己稍微再调整一下好，这样子不调了，就大概就这样。好，这样好了之后，我们就必须要再把这个权重再丢一次给我的原始模型。所以说我就选到我的原始模型，然后再一次的拷贝它的我调整过后的 cage 的这个权重。好，那完毕之后我们现在就来测试一下结果。好，这样看一下你会看到它明显的好很多。不过胯这边好像变得比较没有那么好，所以这个有可能是我那里没有这边没有做好。不过就是到时候我们就是可以自己画权重了，或者是自己再重新定义权重是都可以。那或者是我们可以试看接下去的步骤，我们办法帮我修正那个。如果说它工具里面没有办法帮你修正，就是自己用原来的方法去修正权重。好，那现在我们就大概是这个样子那可是你就发现好像还是好，我们这里检查一下看有没有它修饰之后的，就是有比较好可是如果要再更好的话，我们再往下看，它还提供哪些工具可以让我做？你看这里就一下这边就明显的好很多。好，接下来，好，所以这边大概是这样，然后再来的话 ，slider 这里你也可以创建 slider 的方式可是 slider 方式，我觉得它会帮你多长出很多 joint， 有 joint 来控制这个，比如说一般我们用在关节处的话，我就让你的关节地方这边比较好看一些，形状比较好看一点。那就是原理就是长了大概6个 joint， 然后来控制这前面还有后面的这几个6个位置的权重，用 joint 去控制。就是我调整 joint 的位置，就可以去控制这个腿的在弯曲时候形状的改变。以前我们的话是自己就是去选这些点，然后去设权重分布嘛那或者是自己用画权重方式去修这个前面后面的权重值。那现在它就是让我们用 joint 的方式去做那个就叫 sliders 所以我们可以创建 sliders， 可是这个 sliders 它是创建在 cage 里面的所以我们一样是先调整完 cage 之后，再把它的权重拷贝到原始模型是这样子的一个流程。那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是把这个cage 再调出来那所以它就是要下在这个
这个线上，绿线跟红线上，通常我如果要调这个弯曲角度的话，就这3个我们都选起来，然后去做 create。好，那你就看到它就长出了6个 joint， 1、2、3、4、5、6。好，那这个的话，它是作用在 cage 上，所以说你可以先透过调整 cage 的形状，好，那 copy 到我的原始模型之后，再进一步做调整。好，那它可以调的，就是说我们现在演示一下，就是说这6个，就这边的话就调整这上面这一区块的权重。那通常这边有个值叫 slide， 就是去调整它，你就会发现这个模型就会转变。所以我如果靠近它的话，这边就会形成比较尖的一个角度，这样。好，那所以我们也可以选到这所有的 joint， 选到这几个 joint。然后这些也是都可以做移动啊、旋转、放大、缩小的一个效果。好，那因为我在这边调的话，就是因为这个模型基本太 low， 就看不太出来它真正到原始模型之后呈现效果，所以我们也可以就是先把它拷贝过来，然后再去调。OK， 所以我可以先选高精模型，然后一样再 copy 位置，然后把它的这个 cage 的权重 copy 到我的腿上。原始模型，然后再去来看一下它加上这个 slide 之后的效果。对，好，那你就会发现哇，这个就确实有比较这个尖一点，这样就这个角度。好，那这里就我们要修的话，就是去我刚刚讲调的这个，所以我可以也许不需要这么多，然后这个的话就可以看是要往前一点，这样。好，然后就一个一个去调，把它你想要的形状调整出来。好，这个 slider 是沿着这个去移动，所以说这里就没办法调就是动不了，所以可是你还是可以用调这个方向的，就是可以用位移调这个方向。然后这个方向的话，我们就用这个 slide， 它会沿着这个我们模型的这个角度去做移动。好，好的。好，然后你可以动一下。好，那总之你就是挑到一个你觉得比较你自己认为比较好看的一个结果。好，那这个就是取代你自己画权重的一个效果，这样。好，那所以说如果觉得好，大概就大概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就来给它再看看一下效果。好，那你如果觉得可以，我们就可以把它拷贝到另外一只脚。好，那一样左边到我是坐在左边，所以我就 left to right， 就是让 joint 拷贝过去，拷贝，因为这是 cage 的这个，因为我们这个 joint 是依照这个 cage 的去生成，所以说我们就 left to right， 然后那这边就有了嘛，那可是现在这边的腿的权重还没有拷贝到
新生成的权重哈，就是我们刚 copy 过去的权重，所以你要再做一次，记得再做一次这个 copy weights， 然后我们再看测试一下两只脚是不是一样，就在我修饰这里，好，应该是对的啊，没有问题。好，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流程吧。好，那所以手肘的地方也是哈，就是说如果我们用这个来控制它转弯的角度哈，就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流程。好，那接下来就是说，如果说到这个阶段你觉得都 OK 的话，好，那你其实就可以在这里停止，你并没有需要说一定要把它做到完，然后，那所以，可是如果说你觉得还是不 OK， 那我们就再继续，把这个权重弄得更好。那再来的话就往 Option 3的地方进行。那这里的话也是必须要有原始的这个 cage， 那可是他就是觉得这个 cage 太粗糙，就太 low poly 了，那所以他希望再来一个比较高精度一点的这个 cage， 所以我们就创建一个。好，那现在它就会这里就会多一个叫做skin sub 的 cage， 就是多一个就是把你原来的 cage 再切更细的一个。好，那所以现在我们就把这个 load 先关闭，好，我们看一下，这就是它新生成的。好，那新生成的就是一样哈，就是说这时候你可以其实它也就是去比较高精，然后让你去把模型对得更精准这样子。好，所以说你就可以在这个时候再看看有没有局部需要调整，然后就把它再做一下调整啊之类的，就把你的这个好，看一下啊，我要怎么调呢？好，主要对我刚刚讲 cage 的时候忘记讲这个部分，主要在指头的地方你这 cage 不能够就是穿插，就是左右两边不能够交错啊，所以说像我就没有，我都分得很清楚嘛。如果说我今天看的是这个比较，它这个在这个状态下画，它比较大，这你可能就必须要再就是稍微给它缩小一点，就是说这个在最一开始第一阶的 cage 的 low poly 的时候，如果说这个有粘在一起啊，那到时候它就会粘黏，就是说它的动作就绑定的动作就指头会互相粘在一起，靠得太近的话，你就必须要把它缩小一点。好，这边我因为没有这个问题啊，所以我没有改的话，也就没有影响。好，可是这里要特别注意，有的会非常的宽哈。那到这里的时候，它就更精致化了嘛哈。所以说这里也是啊，你如果说要它更这个的话，就可以，我看看，就是可以把它再。因为这边也是关节处啦，所以说你如果关节比较，就是转弯的时候比较有角度的话，也是一样，就可以把这红色线靠近这关节地方，你就自己手动修饰一下。我大概就是跟膝盖还有
手肘的概念是差不多的。好，那所以现在假设调好了之后那我们一样就是把它 copy 到这个，当然你可以一边调一边测试啊，就是一边调一边测试，看一下它的效果，看。OK， 好，然后这是我们的这个嘛，就看一下。OK， 好，那所以说如果没问题的话，我们就这样子就调到这里哈。反正概念都知道，就是再去做调整。好，所以现在就有一个高精的我们可以去做，然后所以说就往下哈，所以接下来的话就是选择这个。不过在这之前，就是你要执行这个把它的权重给这个我的原始模型之前，你要把原始模型原来已经绑给这个 cage 的权重清除。好，那必须要先清除，再重新那个才会成功。所以说我们现在就是选到我的模型，然后就这个 cluster 要删除。那删除的方法，也就是我就去 delete by type， 然后就是把这个先删这个不行。好，所以就是把它的权重删掉，好，那就没了嘛哈。那所以我再去选择它，然后再去请它就是执行这个，就是把我这个就是把它权重给它啦。好，那这样子执行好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有权重变得比较好一些，效果是不是有比较好？看一下，好像确实好一些，好一点了哈。连这边的腿这边也看起来。对。好，不过的流程大概就这样吧。好的。下巴这里权重点不太对，我们后面再来调整，先把身体做好。好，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这个 Option 4，再往下看。好，这边的话就是你可以看一下这里的作用，就是说一样都是调权重变形，就是说让它更多的细节可以好，所以这里的话就是说，可是这个对模型的要求就比较要很规范的模型，例如说就是连续线，然后这条就是定义腰的线，那我们就可以把腰线就是给它指定到控制器上，也就是说你明确的告知它说，我哪些这个连续线是要给这个控制曲线的啊，哪里的这个
线是要给哪一个控制曲线，就去特别去定义它这样。好，那所以这个大概是这样做法，不过这里我们就不做了，因为这个OK 好，不过他这边的做法大概是协助你一样是在权重上可以更精准的一个设定啊。好，那再来的话就是最后这个叫做 Delta Mesh。Delta Mesh 的话就是它会用另外一种绑定方式就是帮你重新计算绑定的方法哦。好，那所以在这个阶段我会可以先存一下哦。好，假设说我就给它储存成 Step 3好哈，Step 4。好，那以防说到时候不要想要叫回来这样。好，那现在就是我们就去执行哦，就是说它请你 select skin 然后再去执行它。好，那它第一个 harden weights 就会比较硬一点的绑法，可是就会相对它资料就是会比较简单一点，那可是问题是就比较精准一点，不会就扯来扯去的，所以它这角度就是也会比较好一点。然后它这里就看一下哈。好，所以这个目前它在这边做的时候出现了问题，所以好，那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所以这个工具我们可能要用这里来测试哈，就回到原始开始的地方。好，因为通常的话，如果说我要用这种绑定法的话，通常我们就不需要去跑1到4的这个步骤，也就是说我们在一开始不是1你还是要跑完，就是说1还是要跑，2、3、4这些就是帮你的权重做较佳化处理的这些功能，我们就不用，我们就直接执行这个。好，那所以说也就是1跟这个 Delta Mesh 这个执行就好。那所以说现在是1嘛，我已经执行了预设的绑定，不是效果很差吗？好，那所以说现在我们就直接就去执行那个，就不需要做 Option 2、3、4。当然你要做也可以，你就可以自己去斟酌啦。不过一般来讲，你可以直接就用这个来让它处理。好，所以现在就是选择这个，然后直接按这个。好，那它这个执行完毕之后，我们就再按第二个叫做 Delta Mesh，它就是先由第一个做好之后，再帮你处理成第二个比较好的一个 smooth 的效果，所以你就是也是直接按就可以。好，那所以这个就是使用 Delta Mesh 去帮你权重处理之后的结果，你就会发现，你看这就都还蛮不错的。好 ，OK， 好，那你看甚至于这边也都不需要再修，就看起来一切都还效果蛮好的。所以通常如果模型没有太复杂，因为我这个模型是low poly 的模型，所以它就比较好处理，所以你看这个就都很好，都没有什么问题。所以你也可以直接就这样执行完毕。不过我们就是这几个功能做介绍，也就是说将来你可以自己再去灵活的做运用这样。好，那所以在这边的话，就是等于我们已经把权重都处理好。你看它做完之后，头这边也都处理得很干净，就基本都不需要再重新画了。OK， 然后差不多了。就是说，但你如果有也许比较专业一点的话，就有更高级的需求，就是更精细的需求，那个就你用传统方法画然后每个控制点去处理或者用这些搭配，这个都可以完成。好，所以这个在这里的话就是绑定完毕，然后权重刷好了。
好，那再来的话，再往下的话，就是可以做脸部表情。好，那这个部分我们先讲到这里了哈。